很多网友问这个烟花怎么弄的，看着这么小，怎么能放这么多烟花？其实它不是你们想的那样，这就是转动烟花的原型。是不是看起来好复杂？每次浏阳花炮节都会放这个烟花效果，必须专业的焰火操作人员才能安装。还需要一台吊车吊起来，还有更精彩的效果，请欣赏。